大家好，我是小夏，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我在2020年10月呢做过一期美国中产的视频啊，并且公开了我和老麦两个人在纽约1年的这个生活费开销支出。那今天这期视频呢，我来给大家看看我们去年，也就是2021年一整年的支出。那很多朋友都知道啊，因为我们去年还生娃了，所以有孩子到底会增加多少支出呢？我们这样年轻的一家3口一年要花多少钱呢？相对应的需要多少收入才能在美国大城市过着有房有车有娃的生活呢？首先说一下为什么要做这期视频啊。上次老麦提到，就是我们的 YouTube 已经过万订阅了，今日头条呢过了10万的关注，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喜爱。然后呢，我们想收集一些问题，那其中西瓜视频上呢就有一个朋友问到，能不能讲一讲消费记账对于理财的重要性，记账是否用手工更有效？那这个问题非常好啊，而且我呢是正好在1月份就整理了过去1年的所有支出，只是我就是一直拖延症没有拍这期视频。那既然有人问到了，我就先来说一说记账和理财这个话题。记账我觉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习惯，并不是说你需要精确到就是几毛几分，而是说你要对自己或者你一家子的这个支出有一个大概的概念。如果你不了解支出，你自然就不会知道自己的钱都花到哪里去了，那你也不知道自己到底一年能够攒下来多少钱，你更不知道你该怎么规划自己的理财目标。比如说，如果我现在问你，你现在现有的存款是多少？退休账户也就是 401k 和 IRA 里能有多少？每年新增加的存款能有多少？下一个理财目标要几年才能实现？如果这些问题你都非常清晰啊，那您就可以关上这个视频，或者就是往后跳过去看看我们家的支出了。但是如果我刚才说的这些问题你不清楚，模模糊糊，就说明你应该好好的整理记账。因为每一个人自己的年薪啊，或者说年收入应该是很清楚的。因为有人一问你说你每年挣多少钱，或者说你每张 paycheck 拿到手里是多少钱，大家应该都有数。2张 paycheck 呢，一般就是1个月的工资，因为美国这边一般是2周发一次这个工资嘛，那2张正好是4周的工资，就是差不多1个月。那你拿这个工资减去你每个月的平均支出，自然就知道你1个月大概能有多少的结余，也就是能存下多少钱。所以说你进来的钱啊，一般都是心里有数的，所以搞不清楚的呢，往往是钱从哪里出去了。如果说现在你立了一个 flag， 就说我希望我手里的钱多点，那就4个字，开源节流，对吧？总不可能说这4个字是去买彩票。那开源呢，就要看你能不能发展副业啊之类的，咱们今天不聊这个话题。节流呢，就是要看你自己的记账了，一年你一共花了多少钱，都花到什么地方去了，什么是你的必要支出，什么是非必要的。如果你想要少花一点钱，什么样的支出可以控制一下，减少一些，大概你又能为你每年多攒下多少钱呢？所以记账并不是说必须要手工记录啊，我也并不认为就是你必须要每个月或者每天都记，而只是说你要养成一种每半年或者每1年复盘一下的习惯。所以我觉得也不需要什么就是很高端的 APP 啊，什么你也不需要每天往里面输入这个数字啊。比较简单的方法就是你把你所有信用卡的这个 transaction 都整理一下，因为现在各大银行的信用卡呢，它都有 year end summary， 也就是年度总结，你可以直接去下载，而且它也有这个 Excel 的表格版本，你把几张信用卡的数呢全都贴在一起，一归类就能看到所有的支出了。其实非常方便啊，半个小时以内你肯定能够整理出来全年的开销。反正我的数据就是这么来的，我每年都是这么整理的。可能说这里会错过就是一些七七八八小支出啊，比如说因为住在纽约的话，有时候你出门用现金之类的，但是我觉得95%的准确性肯定是有的。你可能会有某几个月开销比较高，比如说因为你出去玩了，也有的时候可能就比较低，就比如你就只在家里，然后只有买菜做饭的支出，这都没关系。所以我才说你不需要每一个月都记，也更不需要你每一天每一周都记录，因为每一年都避免不了会有一些特殊的支出，最后你只需要能够知道说你大概1个月平均会花多少钱就可以了。好的，那现在就来看看我们家的支出了。
最大头的呢就是房贷了，这个呢包括了房产税和房屋保险啊。我是按照我们那个 escrow account 每个月扣的钱算下来的那一年呢是26573，占了我们全年总支出的35%。不知道什么是 escrow account 的同学呢，请去看老麦以前的视频。如果再加上水电网费的4600多，那就是住房一共占了总开销的40%，一年要31000多美元。第二大支出呢，能看到就是 baby 这一项了啊，占了全年支出的20%。因为是第一个娃呢，所以就是要买这个新的家具啊，比如说婴儿床、尿布椅、尿布台、喂奶椅、安全座椅等等。再重新说一遍。因为是第一个娃嘛，所以要买就是新的家具啊，比如说婴儿床、喂奶椅、尿布台、安全座椅等等，还有小孩子的就是衣服啊、尿布、水奶，七七八八的。这里面呢，主要还有请了这个2个月月嫂的13000美金啊。不请月嫂的朋友呢，支出就会少很多。我其实呢不属于那种喜欢买很多囤货的人，衣服呢我都是按照孩子的月份，就是每一段就买了3-5件吧，也就。家具呢大部分也都是宜家，然后尿布呢就是 Costco 打折的时候多买了一些，所以如果不算月嫂的工资的话，为了迎接这个孩子的到来，也就是花了2500美元出头。第三大类呢就是 grocery， 也就是平时买菜，不管是中国超市、韩国超市、Costco、Whole Foods， 反正我全都算下来，一个月平均也就1000美元。我觉得真的不多啊，不知道大家一个月买菜大概是多少钱？主要呢还是因为去年这个疫情的原因，就是我又是怀孕啊、生孩子，那当时因为孕期我没有敢打那个新冠的疫苗，所以非必要的情况下，确实我们也不想出去吃饭，而且为了健康呢，就我们也没怎么吃外卖。所以我们把这个 dining out 和 travel 合并在一起了，一共是4518一年。因为我们在外面吃饭的时候呢，多数都是因为出去短途旅行了，所以也只能在外面吃。旅行真的是就是自从疫情以来，我们就比较少的这个支出项啊。去年呢没有任何坐飞机的旅行，主要还是因为我没打疫苗。有4-5次出门呢都是去开车，然后4-5个小时以内的地方短途的游玩一下。那以上这几项都算在一起，已经占了我们家全年支出的86%了。剩下的那些呢，就挺一目了然的，比如说买啊，像什么衣服、护肤品、鞋子 ，Amazon 上也不知道自己都买了啥，反正每周都会有点包裹。去年呢，我只买了一个包，还是一个中古的2手的 LV， 没有花几个钱啊，所以购物这一项一共是3625。那2辆汽车的保险，再加上加油，然后一些维护吧，然后保养，一共是2692。然后去年呢，我们搬离了那个纽约，所以搬家呢添一些新的家电呀，房子一些正常的修理，大概一共是3000多。最后这个 healthcare 这项是说我整个怀孕啊、生孩子，除了保险跟用了 FSA 账户以外，还有1300块的这个自付支出啊，这个在我之前的视频里也讲过了。总而言之啊，我们2021年全年的生活开销是74739美元，平均一个月呢就是6228美元啊。不知道还有没有朋友记得我们2020年的开支，当时大概是一个月不到5000美元啊。那现在有了娃呢，是一个还不到1岁的孩子，就会让每个月的支出呢至少增加1000块钱。如果说今年我们要开始送孩子去 daycare 了，我相信这一个月可能还会至少再增加1000块钱。所以要不然大家都说不生孩子的话，财富自由一点都不难实现的，生娃就是吞金兽，这个是真理啊。那另一个前提呢，还是说我们现在已经搬出纽约了，我们也并没有租房了。不然如果在纽约的话，我们不管是租房还是买房，一个月的这个房屋支出都不可能只有这2500美元左右的。那当然了，你要是说房贷里面有一部分是 principal 啊，也就是本金，不能全都算是开销，因为这个到最后会是你的 equity， 那这个也没错。所以呢，我是宁愿还房贷也不想去租房的，只是视频里面呢，咱们就简化一点，不算这么细了啊。再说了，你自己住的房子也不是说今天说卖就卖了，因为你总是要住到哪里去的。那这个本金，除非到你卖房的那天，不然你也拿不到手里。对，不过如果大家想要算得更细一些呢，当然是可以把这些都拆开来算。不管怎么说呢，希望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有启发。别忘了给我留言点赞有什么想法都可以告诉我们。还没有记账习惯的小伙伴们呢，快点行动起来吧。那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下期再见，拜拜。